小乔，你在呢？上次借你的2块钱还你了，我先走了。哎，小乔，那就是你闺蜜啊？对啊。妈耶，又肥又土的，还穿的那么奇奇怪怪的。哎呀，你怎么说话的？你又不了解她，她人可好了。像这样的女人，我才不想跟她了解嘞。哎呀，你看我叫记性，刚刚走的太急，忘了跟你说了。我男朋友七十大寿，在隔壁山庄包了十几大桌，带着你朋友过来吃饭啊！哎，吃饭的事先林叔，这钱怎么对不上呀？你不是只借了2万吗？怎么还多了1万啊？我都借了那么久了，再说了，我现在也发达了，多1万块钱银行的利息花着吧。哎，着什么急啊？要不你男朋友过生日，你就穿成这样请我们吃饭，太不合适了。没关系的，反正都这么胖了，随便穿穿舒服就行了，不用管那么多的。哎呀，咱们女人还是要好好收拾打扮自己的。要不这样吧，进我店里，我来给你搭配一身。那行吧。你说说你，这种裤子怎么穿出门的？又显腿粗又显肚子大的。来，赶紧把我们家这条爆款魔术裤拿去试试。你这裤子看着这么小，你看我这大腿。比你这2个还粗，能穿吗？啊，你懂什么呀？看，是高弹大弹的，弹力大着呢，可以穿到210斤呢。拿去试试，我再给你搭个上衣。行。姐妹，没想到你给我介绍的这套衣服真的很适合我呀。哎呦，这穿的太适合你了，你看你的腿穿的又长又细的。哎呀，多亏了你，我的大腿可粗了，没想到小脚裤的版型我也能穿，穿上身还不累呢，真不错，对吧？弹力是不是很大？嗯，那不会很贵吧？不贵，这个是我们自家工厂生产的，才59.9呢。行，钱的买单。哎，买单就算了，给你打包好2条，送给你穿了。行，那我就不客气了，请你吃饭，走，走。